今天在去年股价跌了20%以上哦，那么在今年到底有没有机会翻身呢？请教微良，台积电在今天是一举跌破了股神巴菲特的这个防线哦，最后收在449.5。那么接下来在12号就要举行法说了，现在多空杂陈，包括外资有下调台积电的目标价，但是又传出说台积电有可能会上调资本支出。哦，是的，最新的消息就是传出呢，台积电可能会在法说会呢去正式宣布，把2023年的资本支出提高到可能将近400亿美元。那这个其实让大家有点跌破眼镜，因为在上一届法说会，台积电才刚把2022年资本支出做了第二度的下修，那也因此呢，外资哦也接连就把2023年资本支出下调到可能会是逼近300亿美元，就没想到这下一来一往之间，哦，这个差距是高达100亿美元。如果我们对照这个 IC Insight 的预测，今年全球半导体的资本支出会是年减19%，是2008年金融海啸以来年减幅度最大的一年，而这个金额会达到1466亿美元。如果台积电真的是把资本支出上调到400亿美元，换句话说，一家台积电资本支出占全球半导体市场的将近1/3。那这个可能会引发外资圈又一次的多空争论，是因为呢，当然有的人认为资本支出多，你可能将来的折旧费用也高，会影响到你的获利率。对，但是呢，我觉得以台积电的策略布局来看，它往往也不是太在乎短时间的景气波动循环，是它更在意的是客户长远的需求，跟他自己呢未来先进制程推进的这个制程的地图。所以我觉得哦，台积电如果放眼未来3到5年，他希望呢保持他的优势，甚至呢跟 Intel 三星的竞争差距能够越拉越开的话，的确他扩大他的资本支出有必要，而且他也有这个本钱，因为他的其实现金流量是非常充足的。是。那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哦，最近呢也看到台积电出现了第一支的春宴哦，就是呢高通传出呢，因为最近的手机晶片获得美国商务部的许可，能够呢出货到中国去，所以呢，虽然从去年第四季开始哦，台积电7纳米的先进制程呢，已经陆续遭到包含苹果在内的5大客户陆续的下修订单之后，导致它的产能利用率有一点急速下滑。不过目前看起来呢，在今年至少呢开春之际，第一季呢，我们就看到了台积电的第一支春宴回来。那么也许呢，在第一季到第二季这一段时间，后面还会陆续有一些新的客户的订单需求会随着库存调整告一段落，陆续的回笼。所以我觉得台积电呢，上半年的业绩可能会还是相对疲软一点，不过呢，下半年应该会渐入佳境。那花旗环球证券哦，抢在法说会之前哦，那么对台积电又开一枪。对，怎么会这样子？那这一枪呢，其实大家也不要太害怕哦。他说到哦，台积电呢，营收跟获利可能会从第二季开始转为年减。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刚才所提的，上半年台积电业绩的确是比较淡，这个原本就已经成为市场的共识了。重点是在于呢，它不会一路坏下去哦，因为呢。在第四季可能就会由3纳米的制程放量带动台积电的营收获利又回到一个比较明显的成长轨道，所以花旗的这个市景其实是大家已经知道的利空了嘛？对，这个就已经反映在股价当中了。那尤其如果说取外资圈的共识来讲的话，大家认为今年的台积电哦营收呢可能会接近持平或者是小幅度的下滑，那获利的部分呢可能跟去年相比，因为毕竟去年真的太好了，那么有可能会年减大概10%左右的幅度。可是2024年它即将受惠于3纳米的放量贡献，大幅成长30%以上的幅度，所以我想呢，整个台积电今年的格局应该就是属于一个先蹲再跳后跳，对，尤其股价又会领先反应，因此我认为呢，今天跌破所谓的巴菲特防线，你应该视为是一个大盘拖累台积电，然后呢带给我们的一个布局的好机会。因为台积电这个在去年第三季首获巴菲特的青睐，那我们知道其实台积电这个股价事实上如果在450以下，它反映的本益比也大概只剩下11到12倍，我觉得相对已经有投资价值了。好，不过我们说到这个在台积电现在呢，什么时候才是它这个真的比较适合买进？大家会觉得说要等待台积电的翻身。那么微良告诉大家有哪一些观察指标？好，那毕竟呢，
我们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像巴菲特一样活到这么高龄长寿哦，我们的耐心跟气也没他长，怎么办哈？如果你真的想要抓一个比较好的转折点来投资台积电，希望不用等那么久。对，那我认为其实就是观察呢美元指数跟美债殖利率哦，因为2022年台积电大跌最大的凶手是外资。大家可以看到，外资曾经对台积电呢一度持股超过8%，那目前呢大约是在7%左右，所以从高峰呢一路减码下来，就卖了超过200多万张，那光是去年一年就是100万张以上。所以你想想看哦，未来如果说美元不再强势了，那美债殖利率也慢慢开始下修之后，那么台积电的投资价值就会因此浮现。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条是美元指数，那另外呢这个是美债殖利率，目前都已经呢不再出现上行轨道了哦，反倒是出现压回。那这个其实就有利于呢台积电在这里呢先做震荡打底。那一旦呢美元指数随着美国的升息告一个段落，我觉得呢外资就会回补台积电，而那时候台积电的股价可能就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涨势出现。